今天我们来聊聊很有名的16型人格测试 MBIT 中最稀有的类型之一 INTJ。说到 INTJ，大家都觉得这类型比较高冷，比较聪明。INTJ 的名人有伊隆·马斯克、扎克伯格、谷爱凌、著名导演诺兰、哲学家尼采、黑格尔等等。感觉 INTJ 都是天才型，但其实并不是这样子。MBIT 只是人格测试，它并不是智力测试。但是 INTJ 让大家觉得比较聪明的原因在于，他比较喜欢研究。你不要看谷爱凌有时候嘻嘻哈哈，好像很外向。伊隆马斯克在舞台上也可以手舞足蹈，那是因为 INTJ 觉得有些伪装不必要，他喜欢自然不做作，但本质上他是内向型的人格。INTJ 的明星不会走到哪里都戴着墨镜，INTJ 的家里不会堆积不必要的东西，衣柜上放着都是非常常穿的衣服，他们很少有痴迷于球鞋收藏、限量版包包之类，他们的物质和精神上都讲究简约。INTJ 不会保留那些没有实质意义的人躺在好友列表里。他们所有的行为建立在让自己物质、精神都很轻盈高效的基础上，极其讨厌累赘的人和事物。当然，需要营业的话，INTJ 也可以戴上各种面具，伪装成你喜欢的样子。所以，内向型的 INTJ 并不是刻板印象里那种害羞拘谨的人，而是他们会像老虎一样离群索居，活在他们自己的世界里。INTJ 并不孤僻，但大部分时间他们都喜欢待在自己的私人空间进行思考、研究、质疑。然后，当一个问题解决后，就会着眼于下一个问题，然后每天都这样循环，眼光越放越远。你看，伊隆·马斯克都思考到人类5亿年后将会因为太阳膨胀导致海水蒸干后，必须逃离地球去殖民其他星球。这是他建立 SpaceX 和其他公司的初衷，为了使人类成为可在星际自由移动的物种，来防止人类灭绝。毫不夸张地说，INTJ 就会把一堆很远的问题钻进脑子里来进行思考，但他们不会花时间思考午饭吃什么、小孩考试成绩差怎么办之类很琐碎的问题。INTJ 思考的都是很宏观、很本质上的问题，而他们想出解决的办法也是很具有彻底性。所以，爱思考、爱研究的行为特点导致 INTJ 知道很多本质问题，让别人觉得他思想深邃、目光超前，非常具有智慧。当我问一个 INTJ 朋友能不能帮我取个流行点的英文名，他就会问一堆我没思考到的问题，比如你要拿这个英文名用来做什么？你要用这个英文名想让别人对你产生怎样的印象等等。当然，最后他很有效地帮我找到了非常满意的英文名。这就是 INTJ 做事的方式。他们希望可以在做事前收集一切相关的资讯、数据、理由、逻辑等等。因为 INTJ 不怕麻烦，但讨厌做无意义、无效率、不可持续的事情。除了爱研究、爱分析，第二个 INTJ 的特点是他很有大局观，并且希望从事可以全权掌控、一个人就能 hold 住、无需很多人交流拍板的事。INTJ 无法做重复性的体力劳动。如果叫 INTJ 天天早起去卖早餐，他们第一天就会发疯。如果 INTJ 是客服，可能你问了半天，那边只会慢悠悠给你2个字“稍等”。所以 INTJ 通常都是从事研究员、分析师、作家、程序员、科学家、工程师等等这种埋头研究的工作。第三个特点是 INTJ 很讨厌有人打乱他的布局计划。因为他下的都是很大的棋，就是从现在到死他都要严格执行的计划，而他们对于时间分配又是非常计较，一个萝卜一个坑。如果突然有人冲进来要他停止种萝卜去做别的事情，INTJ 就会抓狂。所以要是拿那些鸡零狗碎的事来扰乱他的进程，他绝对会跳脚。第四个特点是 INTJ 非常桀骜不驯，不管你是老板还是长辈，你敢教他们做事，他们就敢摆臭脸让你碰钉子。因为他们眼里没有人有资格教他们做事，他们就是这么拽，不会因为你地位高年纪大就把你当做权威。除非他真的心生崇拜，特地去请教你，这样 INTJ 才会听，但也未必最后接受。因为 INTJ 有自己一套真理和逻辑，而且三观非常独特。你自以为对的认知，可能在 INTJ 眼里相当愚蠢，所以不要在 INTJ 面前吹牛讲道理，好为人师。这种人在 INTJ 眼里就相当于下水道排污车一样，离得近没准被溅到屎，所以他会立刻屏蔽你。鉴于 INTJ 这么难搞的性格，所以普通家庭的 INTJ 的孩子一路成长会经历很多创伤。但等到这个 INTJ 有一天抵住各种世俗压力和挫折，经历各种尝试，终于找到适合自己的路时，他就会一路狂奔，世间再多闲言碎语和困难都打不倒他。而家境优越的 INTJ 从小就很幸运地生活在一个能供他自由探索的环境里，他也研究这个那个，父母都会支持，也不会因为缺钱而逼迫他出去打工。所以这部分 INTJ 没有浪费时间在那些成长创伤里，所以成才比较早，像谷爱凌、扎克伯格等等。好，今天分享就到这里，关注我带你看遍好书，写小说、网文，词穷请记得找我。